好了，好了，开始。好，然后我现在要启动一下马达，然后请大家看一下这上面的波有什么变化。坏掉了。有插电吗？插电吗？哇！好，相信大家应该都没看清楚，因为连我自己也没看清楚。好，再一次。有没有看到什么？哎，有没有看到什么？是不是在这一边跟这边，是不是产生有什么变化？这边跟这边，是不是这两个点好像都固定不动，然后只有这边在做剧烈的摆荡，然后我再按一次。然后这两个固定不动的点，我们就叫做节点。然后现在呢，我要把它多加几个砝码。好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一次哦。接好一点。不给面子，不给面子。下面电池。他可能累了，他想休息。哇！天！他真的想发光了。好。那这个呢，就不是我的问题，就是他的问题。为什么这东西做那么烂？到时候等到外面来的时候，那我该怎么办呢？好，那这个，好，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我们就来讲一下生活上有哪些部分是有关驻波的。好，我先讲一个比较简单的例子，像大家都有看过吉他嘛，因为然后吉他的它，当你在拨弦的部分就是驻波的一种呈现。那为什么照理来说，驻波的节点跟节点之间，它这两个点不会动，所以假如说它有很多个节点的话，它照理来说波是会这样，我怎么呈现？好，就是它的波这样的话，这个叫波腹，它就是肚子那个腹。然后当它这样震动的时候，它会产生了很多个波腹。但是为什么吉他只有你看到它就有这样这样的感觉？因为它只有两个节点。好，那这样的话，我再讲另外一个例子，就是相信大家都用过微波炉吧？那当你有没有试过把一杯水放到微波炉里面，然后把它启动一下，然后当你拿出来的时候，那杯水可能看似平静，但是其实它的水分子已经跟它水分子已经产生一种共振，然后跟它在那边就已经在水面上已经产生驻波，所以它的能量已经储存在驻波里面。当你一丢东西下去，就一受到干扰的话，它的能量就会爆发，这就是为什么土会产生土沸的原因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实地演练一下。你要弄土沸。哇哦，新扎。不错，其实有准备。你要微波。好，我需要水。要水。后面。那个等一下他要微波炉的时候吹，我们就打了一个10分钟前10分钟后。有没有人要来吹看？吹这个？不要。陈曦来啊。陈曦啊。聪明人。你就想模拟一下，你就就是想办法让那个气泡水跑出来，然后你把它不是用嘴巴吹。当然不然。好，你有没有感觉到驻波？好像有。好，那你看得出来你应该是在跑步啊，因为其实我现在要讲的就是白努力练力，并不是驻波。好，那这样，相信大家应该都有玩过吧？为什么
就是假如说你有参加很多团康活动的话，它是会放很多杯子，然后你有装水，然后你就是要把乒乓球上去吹，然后就是要吹到最后一个杯子。那这种的话也是在生活上的一种白努力现象的白努力定律的应用。那白努力定律是什么？是当你在一个物体它某一端产生流速的话，它流速越大的时候，它的相对来说压力就变小。压力变小的话，它就会往压力大就会往压力小那边推，所以它就会产生像刚刚的情况，刚刚那位同学他往这边吹的时候，上端的压力变小，所以下端就产生一个比较大的压力把它推出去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要用我们学校版的教具。好，来，请大家看到这边。不用了，来，我们要不要移近一点？但是我这里我可以说那个，哎呦，忘了。好，那这边是2个罐子。那假如说我往中间吹的话，会有什么反应？它这2个罐子往旁边靠，还是随便乱动？怎么没有人有反应啊？乱动。好啦，相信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因为大家都用过了嘛。当你往这边吹的时候，它会往2边靠。那我们实地演练一次。好，现在大家会看到，那这也是白努力定律的一种呈现。当你往这边吹的时候，这边流速是变大，那相对的这2端的压力就，这边流速变大，这边压力变小之后，相对的这2端的压力变大，它就会把这2个罐子往这边挤。好，但是其实呢，在我们生活中有很多东西都是应用到白努力定律，像是呢，大家都会讲飞机嘛，那我觉得飞机是老梗了。像是一般教科书上面还会提到喷雾器。那喷雾器是怎么回事呢？大家运用你的想象力，然后这上面有一个喷雾器的那种一个装置。那当你往下按的时候，它是不是会在它这边有一个管子嘛？然后它这边流速就会跟这边会产生流速，那它的压力就会变小。那跟相对来说，这里面液体它压力就比较大，它会往上跑，所以你在按洗手乳啊或者沐浴乳，你的东西才能跑出来这样子。好，那这样，另外呢，像是当你在开车的时候啊，我知道大家都不会开车，就是你在坐车的时候，假如说你把窗户打开，那会有什么现象？东西是不是很容易会飞出去？是因为你在开车的时候，相对来说外面流速变快，所以流速变快的时候压力变小。那你车内的时候压力是大的，所以会把东西往外，它有产生一个推力。好，那这样要让大家体验一下那种感觉。好，一样是乒乓球，但是我们现在要运用到我们的吹风机。这是什么现象？一样是白努力。当你把吹风机打开的时候，这边产生的，好，刚刚大家有看到嘛？往这边跑的时候，它是不是会在这边动来动去？因为呢，当你应用你的想象力，你这边就是这一圈都是流速比较快的，那旁边是流速是几乎是0嘛。那这样的话，当你的球一往旁边的话，这一端它的流速会变比较快，所以这边压力是小的。那这边就产生一个更大的压力，把它往中间矫正。那当它要超过的时候，它这边压力变小，那这样的话它就一直把它推过来，所以它会一直保持在中间，不会掉下去的原因。那其实呢，大家可以再看一下。其实当你把它倾斜的时候，它还是一样会受到白努力的影响，不会掉下去。
好，那最后呢，我一定要让大家真正感觉到白努力，而且是在我们生活中。好，现在呢，我要拿出什么？就是一般你不要的考卷。好，当你看到这两张纸，这两张纸也会有白努力。好，我现在要呈现给大家看。你这样把两张纸拿着，然后你往中间吹气，它会怎样？往中间靠，一样是白努力的应用，因为当这边流速变快的时候，压力变小，所以旁边压力相对来说比较大，它就把纸往中间挤。那最后呢，我再给大家一个例子，就是当你在喝饮料的时候，你是不是习惯都会往上吸？但是呢，我之前有比较白痴一点，我就是想说把它往下吐的时候会怎么样？结果当你往下吐的时候，感觉它怎么往下吐的时候，照理说应该是把那个饮料往下吹嘛，但是结果它饮料反而往上跑，然后一直到我嘴巴，然后到最后就喷出来。对，那这样的话也是一样白努力的应用，就是跟我们那个喷雾器是一样的道理。好，等一下我补充一下，但是那种是像是铝箔包或是有密封饮料，假如说你是瓶子这样喝饮料，就没有那种现象的出现。好，那我的介绍大概就到这样，好，谢谢大家。准备的很好啊，好，要关掉啊，他因为他带了很多道具来，关掉，哆啦 A 梦，关掉，哆啦 A 梦没讲，是不是？要关掉啊。好，可以关掉了。